主料，红烧排骨少量，蒜黄炒韭菜一盘，米饭两碗。昨晚剩的红烧排骨先热一下，热好排骨后放入蒜黄炒鸡蛋，再进行炒，加入昨晚剩下的米饭，用小火进行煸炒。出锅烹饪技巧，为了健康，因为昨天的菜味道正好，所以不用加油加盐了。一般做炒饭最好用头天晚上焖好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